也请你不要不想再哎，欢迎我瞬间姐，欢迎我瞬间姐。想怎么下播了？到点了呀？那不得给鹏哥留直播点吗？对不对？那不得给鹏哥留直播时间点吗？这一块啥了，兄弟们？喝啤酒了吗？我爱喝啤酒，兄弟们。阿婆没酒瘾，知道吧？你也喝水都不喝酒。空调修好了吗？没有，空调那个坏了，兄弟们，空调的那个外机控制麦坏了。人家一说修个500块钱，兄弟，明天让客服来，明天让美的售后过来，6年保修，知道吗，兄弟们？6年保修的，欢迎我榜眼哥，欢迎我大哥榜眼哥，还几年就废了，没事，反正美的保修的，兄弟们，反正美的保修怕啥，对不对？什么时候回去卖梨？8月15前，姐姐，下个月的中旬差不多，下个月十几号吧。下个月十几号。十几号啊，家人们。兄弟们，风扇我都已经拉来了，家人们。这个山上啊，这个风扇，兄弟们，其他都好，就是风有点大。风太大了，兄弟们。您看啊。这个风，这是工业风扇，这风稍微有点大，吹的有点凉，这玩意吹肯定凉。中秋节9月30号吗？9月30号呢？这么晚吗？9月30号？我记得以前中秋节的时候都快下霜了。我看一眼，夕阳也就好。中秋节下个月10号，我的妈了，这么快吗？哦，中秋节下个月10号，也就是说。哦，还有10来天，兄弟们，今天都22了，也就是还有20天就中秋节了。哦，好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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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还有20来天，兄弟们，就过中秋节了。中秋节梨就熟了，就回去卖梨去了。我看他们钓上来鱼没有，兄弟们。好饱啊！欢迎寂寞电影哥。我是不是连无线网了？我没开无线网，没开。没有，山上有无线网，它是那个破无线网，它是没有流量的那个无线网，它有时候会连上。今天第三天，兄弟们，今天第三天，第三天的第二场直播，家人们，家人们有条件的可以给阿鹏顶顶榜，好吧，家人们，有条件的大哥们，我靠，只能整那个鱼漂菜馆。有条件的大哥们，10块8块啊，30、50啊，给阿鹏顶顶榜，家人们，到现在没有百元榜呢。哦，你钓一条鱼一个眼镜，
我靠！谁说的？我大哥说的。哪个大哥？我榜眼哥，榜二。大哥，我钓算不算大哥？大哥，他钓的算不算大哥？我没接触，我来钓。啊哥。那肯定不敢，大哥都知道我是钓鱼王，是钓破产。大哥。